就很臭啊，就空气都弥漫这种死臭味，我整个那个排水管啊什么的全部都是用那个塞起来，又用那个湿的布这样盖起来，才会有一才会那个没有一味道淡一点这样子。民众发现台风过后家里的排水孔不断飘出臭味，已经影响到了生活，赶紧向议员来反映求助。由于台风后的豪大雨曾经造成中正路信三路口的污水孔大量冒水，因此市议员张浩瀚特别办理会刊，协助厘清原因解决问题。其实在台风过后，那还是有一次的一个间接性的一个大雨，那导致我们市区周边的污水孔开始严重的一个渗水的一个状况。那当时我们就已经接到相关民众的一个反应，然后我们立即也跟市府公务处来希望说赶快来检修相关的一个污水系统。那没想到过了大概两周之后，那周边的居民开始有反映说在居家的一个环境里面有产生了一些的恶臭。那之后才发现说原来是当时候的雨水大量灌入到我们的一个污水系统当中，那导致我们的污水系统在进行相关的一个排除的事项来量产生了一些的问题，所以这些恶臭都积回到民众的一个住家里面。那我们现在其实也请公务处那加紧的来将我们的相关的污水系统能够来进行相关的一个整修，那希望说能让那个雨水的部分赶快来排除出去，那避免说到时候这个民众的可能生活上的一个污水都进到他们的一个住家环境里面，那导致更大的一个影响。那现在公务处也积极也在办理当中，那我们也希望说他们也在这段期间那进行邻里的一个消毒，那让这个民众的生活环境能够尽快的那回到正常的一个状态。因为这次三度的台风也有造成部分的雨水进入到污水系统了，那我也在这边呼吁那个我们一般的住户，就是后巷的有些孔盖就是我们做污水使用的，那不要轻易把它打开，因为打开就是在淹水的时候它会快速进入到我们污水系统，就会在我们比较低洼区会有那个人口冒水的情形。那针对这次的冒水的部分，我们目前已经有请我们水车清洗，也后续也进行消毒了。那目前假设民众还有需要的话，我们也会再次清洗一次或是消毒一次。为了避免大量雨水混入污水下水道系统，市府公务处提出相关呼吁之外，也进一步表示如果预算获得议会支持，明年计划透过 GIS 图资来监控污水系统的水位，避免豪大雨后有大量雨水进入污水系统，造成排污管线的异常，影响到住家生活。记者黄志生、陈淑平，基隆报道。